今天是圣诞节，感恩，而且呢，我们要再次庆祝活家十周年。圣诞节看到这样好看，吃猪肉粉，我真是太幸运了。我今天抽到走优雅路线的，可是这个蛋黄流出来，感觉真的太棒了，我不相信。不相信也要相信，今天是圣诞节，好。特别为你煮的，每逢星期天傍晚6点，婆家开餐喽。